刚刚，看公里啊，不知道熟了没有啊？熟了就是公里啊。呸，像这种没熟了就是走酒走盘小野果，吃不来，这忘记好像不会熟。看这里，藤黄挖了边上呢，发现一颗，这挺不错的。我以里面的基草担保啊，无进气不？这样说来，在这个位置这样细着挖，不然这里有颗水不好挖。到底啦！真是万万没想到啊！哎呀，那点油也有口的呢。去吧哦！万万没想到派上用，我直接无法，这么粗的藤呀，太不争气了。是我辜负了你们啊！1斤半，我给你们道歉啦，但是不要灰心，我再去找一颗，一定帮你们挽回尊严。是密吐气违约，据监视而作废。你看着刷一颗必定分啊！哇塞，买！这么粗的藤呀！今年还是第一次见到这么粗的藤，一定能翻身了这次。看看，早他的根在哪里啊？哎妈呀，太离谱了！哇塞，找着点！啊，赶紧把工具来，这个还不能挖个10多斤，我都不相信。来，今年第一次遇到这种超级藤，必须要正式一点啊！大气都不能转了。红鲟安排上，山有本是山中宝，吃笋一斤小不了啊！若非珍惜百味少，不想跪地来打扰来开挖。我有预感要出个超级大货，大家拭目以待。看看，哈哈，我没有骗你们了吧？这次，我就说是个超级巨物，你不信？你看去年的锅已经完全干瘪掉了，还拿不出来，一会再看。这肯定是个超级巨物了嘛！1、2、3、4，大概1米的脖子，相当良心了。不要急，湿气的基草，分分钟给它夺回来，而且要反补一点库存啊！处境召唤，就出人膨胀。来，飞行模式开启，一口气先挖个2米。庆祝一下，来，准备飞行模式了。看，我504升穿的战袍都穿来了，今天就彻底洗刷池用这个上油，太正。已经3米左右了，一会咱们就来开盲盒，应该是大货的。我的眼光像是很准确的，不要怀疑任何的怀疑。来看这个，挖出个什么稀有艺术品来，在这地上沉睡了多少年都不知道了，是不是北上广轻松换2套房那种？一会我把满袋吃了，把它弄出来，太饿了，没得力气啊，完全。一会弄在这个。看这艺术品长这个造型，被我抠出来的了。子曰：“朽木不可雕也。”当着兄弟，你看，
扶而不起啊，上可雕枝，多少年啊没了都不知道。千磨万里还惊人，人儿东西南北方。但我拿回去，什么时候找个手艺人给你雕琢一番，做个小板件。来，不管它了，现在开盲盒，来喽！紧张刺激的环节，来，第一次，先一手口啊，哦，老锅看，老锅这么大，哦，稳了，这肯定不会小。哎呀，办法了没得，想低调的难啊！哎呀，这是一只窝头，还有多深都认不得啊！这可不挖个10多间啊，轻轻松松把网子倒着些啊。这么一来了个，刚才挖那去。简直是给我挖了新鲜的没得，你看看，这种才叫山药嘛！有志在事竟成，破釜沉舟，百二秦关终归出。苦心人天不负，无心插刀3千越甲可吞吴。来，继续干啊！干劲十足啊！天色不早了，来急着盘。等会轻轻的挖不出来，麻烦了。耐不住了，这深度已经远超3米上了，还没到底啊！这个山药还是挖断我老腰哦，看看还没到底啊！哇靠，这一无法的还这么粗，今天能不能挖出来哦？累了耐不住啊！但是也是值得了，10多斤是脑破肉不累么啊！休息一会，继续干。普天同庆，终于到底了！来，各位，带你们重温一下2000年前登基的那种感觉。终于挖到底了，看看，听了无法，一点都没哭啊！来看一下，哎妈嘞，富士万千，吾爱有山，日为朝，月为暮，情为朝朝暮暮。到了！哎妈呀，挖了我怀疑人生啊！准备起火啊！来，最考验技术的一个环节到了，能不能完整的取起来？这个啊！那。那突然的，哇，等等，哎呀，
看看，头一吹口小人事，苍然无物，很真屌。那。你可聪明了，来！哎呀，抢不跑！来，中签的拿一点，进来中签的。等下，慢点，等。啊！上动的这下。经过3人不懈的努力啊，总算是完整都不能再完整的把这个山药王拿出来了。历史以来最大最深的一棵山药，可能以后都很难再遇得到这种山药了。都赶紧把坑停掉，天快黑了也会看不见回家的路了。洪水大法好啊，洪水新神威啊！哎，这谁不好操作嘛？把它带在下次记得用。来，填坑哦，天快黑了。早上填好了坑，看，草木会安排上了这个1点火，在估计里，我还要来光更一次，来，给它栽进去，栽到坑里。走，天又黑了，这就回家了。